大家好，现在的空调无论是变频空调还是定频空调，它们的制冷剂大多采用 R32的制冷剂。由于这种制冷剂符合环保的要求，所以现在得到了广泛的应用。但是这2年呢，不断有报道 R32制冷剂的空调在维修或者是拆卸的过程中有爆炸的安全事故。R32的制冷剂确实有易燃易爆的特性。那么如何避免这种危险的发生呢？这就需要我们在拆解和维修空调的时候要特别注意。需要卸放制冷剂的时候我们的衣服上不能有静电，不吸烟，禁明火，并且尽量在场地开阔的地方维修。如果我们的制冷系统需要维修，比如要焊接铜管、蒸发器或者是冷凝器上的漏点，这时呢，我们除了把系统内的制冷剂全都排放完以后最好用氮气再进行吹一下，把系统内残留的制冷剂完全吹出来，以免在动火焊接时发生爆炸的意外。另外，更换压缩机的时候，我们把排吸气口都割开，以免压缩机内部残留的制冷剂在焊接时燃烧爆炸。另外，我们在移机的时候回收制冷剂时，不要长时间的收缩，控制在30秒以内。如果在密闭的情况下，长时间压缩机工作，过度压缩制冷剂产生高压也很危险。最后一点呢，就是我们的制冷剂容器，夏天不宜长期放在车内，因为我们的汽车内夏天的时候温度特别的高，制冷剂钢罐如果在里面受热膨胀，压力暴增，也有爆炸的可能。